染了一个八字眉，用这个眉刀把这眉毛全都给它刮掉，皮肤也太黑了吧，你还叫黑色妖姬还差不多，哪来的蓝色妖姬呀、啊、来给你拍上这个底粉底，这脸变得这灰溜溜的也不白呀，加压时间画上眉毛，怎么还是紫眉毛呢，你不会是紫色妖姬吧，你们看着它像蓝色妖姬吗，接下来用什么呢，贴上双皮贴，别说呀这眼睛还挺大的，现在看着戴上美瞳，看就连这美瞳都是紫色的，嗯，画上眼线，哎呀不对呀、啊、戴完美瞳之后难道画上眼影吧，画完眼影再画眼线，画上眼线然后再粘上假睫毛，你们看它像蓝色妖姬吗，明明是紫色妖姬嘛，来再刷上这只啥呀，腮红，这腮红也是紫色的，看这脸呐，四四方方的，贴个瘦脸贴，哎呦你怎么这个猫脾气还挺大的，来换上腮红，就连这腮红啊也是紫色的，你们看出来它像蓝色妖姬了吗，它肯定在骗我呢，这是什么挺鼻子气，这鼻子太大了，哎现在还挺好看的，然后有什么呀，这是口红，你看这嘴也变小了，就差这脸了，那贴一下吧，这脸太方了，给它贴上瓜子脸，戴上这假发，这变成这啥呀，啊这能变成蓝色妖姬吗。